大家好，我是严明，欢迎大家回到儿童常见病的预防与护理的学习中。今天给大家讲的是孩子的咳嗽，这是最令父母揪心的一种常见病。咳嗽是一种气道变应性炎症，是非常常见的症状，几乎每个人都感受过咳嗽的烦恼。尤其到了寒冬季节，孩子一旦得了咳嗽，很多家长都不让孩子出门了。咳嗽的种类很多也很复杂，我们今天要讲的是狭义的慢性咳嗽，这是最常见的咳嗽类型，包括以下几个信息：一、持续时间超过4周；二、伴随症状不明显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孩子除了咳嗽、咳痰以外，没有发烧、头痛等其他症状。如果有其他症状，比如说感冒以后引起的发烧、头痛、咳嗽等，这不属于咳嗽，而属于发烧的范畴。发烧的处理，请大家回顾前面课程的内容。3. 拍胸片的结果很正常。4. 经过各种消炎止咳等治疗，效果很差。根据有痰没痰，我们把咳嗽分为2种，有痰的叫湿性咳嗽，没痰的叫干性咳嗽，简称干咳。对于这种慢性咳嗽，从西医角度看，根据病因分为以下几个：咳嗽变异性哮喘、感染后咳嗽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、胃食管反流性咳嗽等等。从中医角度看，病因也有很多种，风寒、风热、痰热、肺阴虚、肺燥等等。由于咳嗽的种类实在太多，我们不可能面面俱到，所以在这里我选取了最常见、最典型也最令父母心焦的一种情况进行讲解，就是感冒治愈以后，孩子依然长期咳嗽。这种咳嗽有3个关键点。第一是感冒，意思是咳嗽以前得过感冒，感冒的时候可能有发烧、咳嗽、痰多、流鼻涕、打喷嚏等症状。第二是治愈，就是说上述感冒的各种症状，尤其是发烧，基本上都已经控制了，现在只剩下咳嗽或咳痰了。第3是长期，就是说这个咳嗽反复发作，持续时间比较长，大多数超过1星期，一般1个多月，甚至可以达到3个月以上。这种咳嗽有几个特点：第一，发病有时间规律，秋冬季最常见，一般在晚饭前后开始咳嗽，晚上9点以后最严重，可严重影响睡眠，有时候甚至半夜会从睡眠中咳醒。第二，干咳为主，很少有痰，即使有痰也不多，以白色黏痰为主。第三，咳嗽剧烈，刺激性强，孩子经常无缘无故不由自主地连续咳嗽，有时候咳得喘不过来气，甚至把吃的饭都吐了出来。第四，当孩子这样咳嗽这么久，家长都会特别焦虑，会给孩子吃各种各样的消炎药、止咳药，尝试各种偏方，但是大多数效果都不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没有找到准确的病因。我整个课程都一直在强调一个理念：找准病因，治疗才有效。所以，先让我们了解一下西医是怎么样看待这种咳嗽的。西医认为，这种慢性咳嗽的原因较为复杂，最常见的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约占慢性咳嗽的40%。这个新的医学专用术语，咳嗽变异性哮喘是一种很特殊的哮喘，与哮喘相比，仅仅是病程进展程度不同，或气道炎症的严重程度不一而已，很可能会慢慢发展为哮喘。这种咳嗽更易发生在儿童，病人常常有过敏史，表现为反复发作的刺激性顽固性干咳，常常无缘无故的咳嗽不止，抗生素和止咳药无效。这和我们今天讨论的症状很相似吧？这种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治疗方法与哮喘相同，使用支气管扩张剂和糖皮质激素。预防方法主要是避免接触过敏源，所以病人常常需要去排查过敏源。在这里，我要说一句大实话：不以提高疗效为目的而提出的复杂新理论，都是耍流氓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
都咳了几个月了，吃了那么多抗生素、止咳药，怎么都不见好呢？是急性炎症转成慢性炎症了？是不是慢性支气管炎呢？咳了那么久，肺会不会咳坏啊？然后家长就带着孩子反复奔波于各大医院。今天，甲医院的专家说：“你孩子这是慢性支气管炎，小毛病，给你开点消炎药就好了。”明天，乙医院的专家又说：“咳嗽是正常的免疫反应，没事不要乱吃止咳药，这样会掩盖病情，痰也排不出来，痰堵在肺里面会变成肺炎的，知道吗？给你开点化痰药吧。”后天，丙医院的专家又说了：“不要乱吃药，你孩子很可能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知道吗？这是国际最新研究成果，什么慢性支气管炎，这概念早就淘汰了。哮喘懂吗？重在预防，先查查过敏源吧。” Oh, no. 家长这时候彻底晕了，不就是普普通通的感冒吗？怎么咳了几个月变成哮喘了？到底要不要吃药？听谁的？仔细研究一下吧。甲专家是主任医师，有着几十年的丰富经验；乙专家博士毕业，还在美国留过学；丙专家是教授，硕士生导师，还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，都是权威啊。哪一个说的对呢？在这种疑惑不解当中，最终家长无奈地发现，吃了那么多药，确实没什么效果。家长就在想，可能孩子真的是得了啥咳嗽、啥哮喘。最新的研究成果我是不懂，但是哮喘可是公认的不治之症啊，那得赶紧去治。于是下定决心带孩子去医院查过敏源，查完了食入性的，查吸入性的，查完了植物性的，又查动物性的。如果家长运气比较好，查到了孩子的过敏源，那谢天谢地，孩子可以开始天天戴口罩的生活了。运气不好的家长，第一次没有查到过敏源，就只能去更高级的医院了。最后，顶级医院的专家说，小医院的检查结果呀，意义不大。我们医院的设备最先进，与国际接轨，普通医院只能查30-40个，我们医院能查100-200个。仔仔细细全部都查一遍吧。好，全查完，结果出来了。家长惊奇地发现，哇，我孩子对这么多东西过敏啊！从此，孩子就开始了这也不能吃，那也不能碰的。这也不能吃，那也不能碰。还有运气更差的，家长花了几千块钱，什么也没查出来，从此奔波于寻找过敏源的路上。再后来，家长又发现，孩子吃了什么支气管扩张剂，还是会咳嗽。医生说，我们现在有最新的高级进口药，药效是以前的好几倍，吃不吃？家长一狠心，为了孩子，花再多钱都值。但是孩子这么小就吃这么高级的药，如果再没有效果，那就要吃激素了。西医的各种手段很折腾人，家长带着孩子在各大医院奔波治疗过程中，会听医生说很多专业术语，各种治疗手段，但是对于实际的疗效，却并没有明显的提升。按照本门课程的惯例，我们再用中医的角度来认识一下感冒后的长期咳嗽。虽然中医也认为咳嗽的病因很多，但对于感冒后的长期咳嗽，中医认为主要原因是内寒。简单来讲，就是说人体的深处有寒气停留，
那么这个寒气从哪里来的呢？第一就是风寒感冒没有彻底治愈或者治疗错误，引起外邪入里。第二，不恰当的应用各种消炎药和输液治疗，比如治疗风寒感冒时轻易用了抗生素和寒凉药物，治疗复杂的混合型发烧时把治疗顺序弄反了，先治疗积食后治疗风寒，结果把体表的寒气引到了身体深处，引起脏器的运行异常。中医认为，人吸气的时候，气应该从上往下进入体内，但当身体被寒气入侵时，恰恰相反，寒气从下往上逆行，引起咳嗽。打个比方，道路很通畅的时候，汽车在道路两边相向而行，互不影响。但如果某条道路突然堵塞，交通必定受到影响。堵塞进一步加剧时，连周边主干道的交通秩序都会受到影响。呼吸的主干道受到了阻塞，周围正常的肺组织的代谢功能和通道也受到了影响，就会分泌一些不良产物，产生了一些垃圾，这就是痰。咳嗽的时候出现痰，说明寒气侵犯机体的范围更广，程度更深了。你可能会说，那把引起阻塞的原因解决掉不就行了吗？在马路上把车开走很简单，但在人体内部就很复杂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寒气本来是不应该在体内的，是由于采用了错误的治疗，硬生生地从体表压进了体内。我们只能通过各种治疗让这个寒气原路返回，或者通过其他通道排出体外，或者削弱它的力量，逐渐消灭它，不能让这个寒气继续深入体内，引起更大的麻烦。看到这里，你就明白了为什么这种咳嗽会持续这么长时间。因为想要彻底根治这种咳嗽，需要把寒气从体内逆行排出到体外。如果没有药物的帮助，这个过程是非常困难的。好，原因找到了，下一步我们说一下具体怎么治疗。治疗原则依然是以热治寒。首先声明，因为寒气侵入到体内的程度比较深，所以这个治疗过程会比较长，起效也比较慢。大家需要有一定的思想准备，但是按照下面的治疗方法，第2年很少会复发。先说一下保守治疗。首先，最简单的就是多运动，运动以后出汗，把寒气通过毛孔排出体外。其次，可以采用风寒感冒的治疗方法，生姜、花椒、和艾叶煮水泡脚，频率是2天1次，可能要坚持将近1个月左右。因为这些药都比较热，孩子可能会出现一些上火的反应，比如说鼻子出血、咽喉肿痛、口干舌燥、大便干结、晚上出汗比较多等等表现。如果出现这些症状，泡脚可以暂停1周，然后给孩子多吃一些滋润多汁的水果，比如橙子、橘子、苹果、炖梨等。如果晚上出汗特别严重，可以睡觉前吃3到4粒麦味地黄丸。食物疗法有一定作用，但是疗效不是很明显，起效更慢。最常见的就是红枣姜茶或者烤橘子。姜是热性的，橘子烤了以后也是热性的，所以可以去除体内的寒气。药物治疗首选小青龙合剂或者小青龙颗粒，按照推荐剂量1天2次，早晚各1次。如果孩子已经咳嗽超过了1个月，而且咳嗽的时候身上还经常出汗，脸色发白，可以合用玉屏风散来补气补肺。禁忌：治疗咳嗽期间少吃油腻和甜腻的食物，因为容易生痰，影响疗效。这种风寒感冒治愈以后的长期咳嗽，不要用润肺的药物，比如说雪梨膏、秋梨膏、川贝枇杷膏、
养阴、清肺膏等，不但没有用，反而会加重病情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这节课的全部内容。从下节课开始，我们将集中进入到一个全新的板块——儿童四季常见病的预防。欢迎大家有疑问继续给我留言。我是严明，下节见。